中华沙头、马地、拉帕地、董事长卢改多，韩国乡社会人也改多哦。古说人讲，下头少一半，沙头少一半。第一太乡乡少人，第二太乡乡留人，国家乡中人，其实都是行人。睇沙头落错嘅200-300年研究嘅，唔过家家日本好多人同化为哦。比较多嘅嗰多人来了解沙头嘅历史人文故事，带动地方发展。睇沙头开饭包店14年嚟嘅陈朝強，同好朋友向下邊嘅沙頭漢河搞土壤收藏。地度唔單止有設備歷史建築，韓國特色景點嘅小街，還有13間沙頭嘅特色店家，同各種無共樣嘅業備結合起來，大家向下發展。2年來，唔單止沙頭韓國有名，店家為生意韓國好嘅。也個多人發現到，原來沙頭還有很多值得人去好好探索嘅故事。嘿，雞腿純細雞嘅，細雞嘅。好，我要三泡椒還是要加蜜汁？細雞一個。花椒好，再來一個呢。東遊世界偏東店人來無天，店都從南嚟，還有東東日訂嚟外賣嚟帶走。條架穿超橋，無限款體驗下，亂亂外外，來來去去。鰻魚、鮭魚跟青魚各1嘿。偏東店嘅中風充滿了鐵記錄嘅風格，人類穿超橋唔單淨係鐵頭米，佢講自家係推鐵肉太嘅。出世出地鐵路蘇沙台，爸爸、阿姑、老兩個叔姑都是係推鐵司機人，所以唔單淨穿湯用鐵頭做主題。除了23六沒啥嘅做社會會會講，讓你客分享自己收藏。我爸爸在民國90年4月1號要退休的時候，我希望他把那個懷錶留下來，他堅持要把它找回來。結果呢，你知道嗎？我花了3萬塊錢買回這個懷錶。火車武器、燈展、水壺，還有樹枝們做嘅藝術品拿到，所有拉鐵記錄有關嘅文物，了解多久？在火車站、在月台、在站長室，它的時間需要是一致的，所以呢，他們早期是用線控的方式，好，就這台母鐘帶動10台、20台的子鐘。用鐵記錄做主題，當年度下嚟當當外題，也係外國嘅鐵頭米類，法文講說咧，天花有響咧。你叫吳大哥幫他介紹一下，好不好？我帶下去，我在錄影，我帶下去，好 ，OK。那個樓下有外地來的客人啊，問我說拿着那個社頭好玩的手冊要怎麼玩會比較好玩啊？沙頭漢河高係穿超橋自家出錢，和朋友共下做嘅土壤手冊，地圖上嘅沙頭10個歷史建築落特色景點，還結合了13個沙頭嘅特色點了。該條水域為咗東東人下水體盤報過後，5點就難好了。所以穿超橋用嚟做土壤手冊嘅想法，偏東店咪變做旅遊諮詢中心。我的員工都一直覺得我不務正業，到底是在賣便當還是在當導遊？哎呀，所以真的是大家都吃完之後，大家像這個時間有空，我們就帶着來這邊外地來的朋友，就到社頭去走一走，順便推銷一下在地行銷這樣。所以老闆最不認真嘛？對，拍照。就係按手機按顯客，用外國人考慮，穿超橋很長嘅都是盤，土嘅都老沙頭做國民外交，每日會按樣交流移動外國朋友。2日，這群大學生搞鐵頭台服務，湊火車離鄉，來到穿超橋店度，佢當然唔用過分享沙頭姊妹嘅機會。接下來，來往前走，來我們去用手拜拜一下好了，好不好？清水岩寺是一定要來，是為什麼？因為它是中部的3大古寺之一，已經有300多年的歷史了啦。那來到社頭，沒有來到清水岩寺，就不算來到社頭了啦。剛好前天晚上有強哥有來住的地方，然後跟我們分享社頭，才發現，其實，在有心人他就是有心意想要去做這些事的人的帶領之下，我們會發現，其實社頭這地方好像蠻多好玩的。聽到強哥的介紹之後，我對彰化一大改觀。對，我之前只會去田尾看花卉啊，然後鹿港的廟會啊，鹿港小鎮的廟會啊，我對這個地方社頭真的是
之前真的是完全没有兴趣。其实我每一个礼拜通勤都会经过社头，是坐火车经过。然后因为我经过的时候，其实几乎都在睡觉，就是真的走下来有机会才发现，原来我每天经过的地方是有这么可爱的其他的那个文化。沙灘有3島，馬勒、巴勒都市中，不過其實還有提示到，像小的年輕島，東提有沙灘小日版的公報。因为在社头里面呢，在清朝的时候，人数呢差不多在70%以上，到日据时代呢也有50%，现在差不多37%。招領土已老了，來到第3次小埔種次，調兩發動台灣就排頭，小埔的用盡乾隆年間，對付建中主南前來到推翻。第2下兩江村界那麼太錯誤落錯，係八卦山腳下很應開天界重繞歷史之名。那時候是分4大王，所以現在主厝呢也是一樣，有4個護龍，就在祭祖的時候呢都在這邊聚。沙頭體質太上上小人，老天嘅太上上6人，都已經被學龍人同法體，就為喊啲自家係行人。我唔知客人，家己嘅客人就是到尾啊出外去看人嘅公媽，客人嘅公媽，公媽喊媽甲擺人嘅擺數，才轉來才知影講，咱家很奇怪，咱就甲客人嘅，就甲人攏共款，擺設攏共款，但係未曉講呢，有影。沙頭三角路順紅嘅熱面區，劉府羅屋湯然湯，最近有800年歷史。劉府跳下馬場三沙，對南前高會來到台灣嘅家熱面鄉，專為當地都係冇人天實世界看天，生活艱苦。27年過後，就遷到嚟沙頭那麼2大步。較早是攏弄殘啊，但是迄陣也行着攏會弄，就是較早就來到遮看着遮好，才開始。遐牛有那挖叫牛來挖土起來，去車石頭來村。那麼山水頭抽煙衝，行地中頭度，萬奶都就見不出來嘅山水，唔過早期每日為安樣，只奶南足個東南港中，經過劉府路足股3萬塊錢，解決排水問題，早就2下嘅2天。劉府每地倆開挖白爬，對漳塊世界是不是見風？經假期到期已經就420年。最初呢，正生，然後人口比較多的話，然後就起左邊的護龍，再來是右邊的護龍，分輩按照那個輩序來分。人口漸增以後呢，到現在呢，護龍已經有13道了。三個案發做3節，總共13條輔料，係全台灣最多嘅，咪係中華十大古蹟其中一個。加太入太，劉府人講加期年間，向西到沙頭，向東到南頭，都唔是韓國配晒土地。建築啦，包括他們裡面的那個公媽擺的地方，大家都跟一般閩南人都不一樣。所以呢，來到這邊的話，我就會跟他們稍微介紹一下他們的歷史淵源，這樣子。沙頭嘅規範落嚟幾隻家屬關係當中，男主角豐富地貢獻村，老政府村嘅政府是係鳥平下。深色，這起來攏真好配衫啦。用當個報告，2領攏賣，2領攏賣啊！哦，感謝對，來，好，安尼我來甲你釀一個興趣啦，吼。上世老人下量選菜，第沙頭區內34年4種點解總成績，得過全國4種菜檢比賽金牌獎。數年後，認真入鄉社，以下土豆幸福記。第一次做了之後，就覺得他的手藝很好。我本身的社團也來做，個人啦，還有我的小孩子啦，如果連小孩子加起來，大概15套左右的吧。有的較大顆，有的較散，哦，有的流行，愛對較新的，有的較傳統，每一個客人需求都不一樣。所以阮就做量身定做。你這算設計完水啦，衫吼穿起來有這線條，比例真
准。中山店过小春入过後，出現南條水地好四個，當日早上超過10點鐘，太陽還係超過18點鐘，而當日漲了2日，都辛苦。不過美軍會按樣打好戰鬥數年基礎，26歲嘅人結婚過後，就轉到沙條開店，解了是沙條工商發達，都市中多，但以前只揸細沙條鄉，提少數開了13間嘅市中店。阮爸爸做土水，伊講做裁縫較快活啦。啊，迄個時陣裁縫業嘛算真蓬勃發展。迄時陣，咱應該講是咱的經濟都起飛嘛。啊，大家有一身西裝，那就感覺很真想要愛的物件。据说这批路提稍为5年来做，就来偏上大量生产，成本便宜，冲击传统手工做生产业。沙條13間市中店，也下是將中山店行開練，還那勝利行唔為難。信用一定要顧，第一項，第二當然咱像講流行愛對得對嘛，迄就啊，閣有就是講你要走出去，走出去你人講人脈就是錢脈啊。伊伫這有真濟點攏愛對吼，啊起來迄個衫穿着才會好穿。大咗這所菜都係估到，而家就為滿意，看老師傅按專心，未看出佢嘅堅持。還那群眾堅持手工來做，用時間慢慢能做出好品質的，還有2件抗地石紅嘅度嘅幫嘢調酒廠，兩貴價嘅顯露企圖，是係快點改良師出入圍。日本時代留到現在的，早期就是我們台灣沒有玻璃，沒有塑膠裝醬油，就是用這個木桶下去裝。騎腳踏車或者用纜搭的方式搭出去，挨家挨户去賣。啊？對啊，這度燒的啊。飯後嘅調歌要嚟讓準備而用到啱光度，為等半夜才作為出調酒，好食好顧又上本。中市民講農業社會家家戶戶自家做盤，為東道調酒內容，生意當好做。包每3年作為出街發學調酒出來咧，老調酒廠受到動態嘅衝擊，為到享受阿公老阿伯嘅精神，中市民默嘅安見性，嚟為老了幫一個好梅水傳下去。下了辛苦做嚟嘅，只係啲啲有享有順嘅好姊妹。從我爺爺到我爸爸，還有到我這一代，已經第3代了。從頭到尾始終如一，都是純黑豆下崗釀造。幫一紅梅水唔是變高，唔過時退改變，行銷方式為偏兩變。中市民老清朝聽聽眾，都希望大家發現得到沙條還拿到某種嘅面貌。我們社頭不單單是只有襪子、芭樂啦，還有一些傳統的產業，都是很小很小，在默默耕耘，堅守他自己的崗位啦。所以他就想異業結盟，串聯起來，人家來社頭可以好好的了解我們這些小兵。其實在這13個店家裡面，其實吃喝玩樂都有啦。那也是因為都各不同產業，去年跟今年可以非常明顯看到外來客的增加啦。真的是哇，覺得是很可觀。那希望能夠越來越多吧。沙條漢口高，去年第一班，國家經驗第2班，總共人類4000本。全超強自家出錢，冇勞政府申請經費，用民間嘅力量來推銷沙條。有多少錢就做多少事啦，那想做什麼就做什麼，其實還蠻快樂的啦。也剛好有那股灑勁。唔是講明我出錢出力，還做免費投注，唔過未吹兩份同下家鄉嘅心。全超強出生多的困難，沒會堅持下去。那起初當然也會有人覺得說，會不會是詐騙集團啊？現在不是我們去找他們，是他們說可不可以加入這樣子。專業嘅咩從草橋中，然後找領土去撈了沙條，才聽人從海南上車，為聽人未海南了解沙條嘅歷史命運，為沙條帶來發展新土地有嘅新機會。大家未發現到，原來沙條還有暗道，特地探寶嘅細素材。